台中跨年主场中央公园，今年有请重量级韩星嘻哈歌手 JC， 即一出疯狂粉丝专程从台北南下场外站位，还有排班至夜宿中央公园。对啊，我们晚上就睡在这里，我们有地垫啊，就躺在户外直接睡。对啊。我们有好几个人轮流来布，是要看什么艺人？周汤豪。疯狂追星中央公园跨年场，除了 JC， 还有卢广仲、周汤豪，天团五月天也选在台中办跨年演唱会。台中跨年夜很热闹，一共三场跨年场，包括力宝乐园也有璀璨烟火，令人期待。而云林剑湖山则主打400台无人机搭配摩天轮烟火秀，888秒超震撼漩涡烟火，各地拼场也为2024揭开了热闹序幕。解中部综合报道。